哎呀，我有点恐高啊，这个地方有点高。这底下很多蜂鸟，那不知道是什么果子。这家做的挺好啊，这个女孩子长得这个身材真的是可以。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得到？这底下有河，河里都是大鱼，肯定是自己养的。这个就是名都啊，云雾森林。这里边鸟的品种很多，也有不是蜂鸟的鸟。你看，那个嘴短的那只鸟就不是蜂鸟，但它也要喝蜂蜜水，蛮有趣的。蜂鸟的嘴是不一样的，它的那个嘴巴里边有一根管子，像吸管一样的，是专门用来喝蜂蜜啊、喝花蜜的，吃花蜜、吃蜂蜜的。但是呢，这个也不能称作是管子，是像管子的一个舌头，是舌头。小鸟喝的很少，就小的蜂鸟，它喝半天只喝一点点，但是那种稍微大一点的蜂鸟，就几口就可以把这个瓶盖里的这个蜂蜜水啊、甜水就喝得差不多。